今天11月6号吧，昨天还煎了2斤饺子，煮了面吃。今天快递应该都到了，到时候编一下圈，明天就出发了。搬家，原来以为是断辐条，隔一天就走了，耽搁了这么多天，5、6天了，也不打扰他们老人家在这里晒太阳了，直接搬到前面这个走廊这边，太麻烦别人了。今天的那个辐条还不一定会到，他奶奶的圈已经到了。走前地给它扫一下，搞干净一下，都是树叶，也没其他的。哇塞，洱海观光圈、辐条、车圈、轮胎都到了，拆开看一看。这个好像没有标，我得问一下老板。30块钱，40根2.2的14G 的辐条，30几块。轮胎一对50块吧，这个有3毫米反刺层，38C，比这个35的会宽一点点，没问题。顺便把飞轮也清洁一下，待会用这个丝巾，哇，擦一下，把这个擦一下，重新编上去。一片一片中间全是泥沙，先把它搞干净吧。我靠，就只能洗这几片，都是泥沙合在一起的，我靠。差不多这样子，不想再搞了，麻烦。大概泥沙擦掉，终于拆出来了，拆都用了大半个小时。到时候把这个签子选个7、8根吧，好的。前面拿去打磨一下，做烧烤签，不枉此行。这个花鼓是没坏的，都要擦干净，给它弄上去就行了。这个是一整个坏的，这种坏的比较严重，必须得把圈给换了，不然啥时候断都不知道。要是下坡放坡的时候断，那就刺激了。重新编，把这个辐条也都给它拆出来，换新辐条。这个花鼓中间是可以拆开的，拆开里面轴承，如果生锈了，一般都轴承生锈了，要么就是用我那个松锈的，要么就是换一个。拆开是这样子，3个，这个叫这个叫什么齿轮我也忘记了。它的声响就是靠这个齿轮，你看，里面有这个轴承，它这个齿轮嘛，每次这个松的时候就会哒哒哒哒哒的声音。想要让它更响的话，齿轮搞多一点，然后那个弹片再搞一下，你看。因为我润滑油加了很多，它不会很响。之前给它涂满的时候，它没有声音的，现在慢慢的也有声音了。花鼓这个能看得到吗？其实都发生一定程度的形变了，估计再骑一段时间，花鼓都要换一个了。因为它这旁边，形变的也挺多的，你看嘛。我要反着穿，等会这个要反着穿了，有的都成三角形了，我也是醉了。我靠，牛逼了，我的哥！36根确认好，都穿好以后，现在开始编圈了。辐条帽在这里，编法不懂的话，直接参照前轮就行了，一模一样的东西参照一下。然后第一次我可能会编得慢，后面就编得很快了。完蛋，没有焊好，
有一个缝，好吧，能不能看得到？你这样子，我靠！我旧的这个是没有缝的，知道吗？能看得到吗？完蛋完蛋，白拆了！叫老板要重新补一根，我操！又要在这里等吗？这尼玛的蛋疼了，太明显了，你看嘛，这样很明显吧？你看，都搞一半都是能透光的，手可以插得进去。这个指甲都插不进去，你那个是指甲可以插得进去，知道吗？跟对缝没关系，这东西对焊的也不可能这样子留一条缝隙，你看都不透光的这玩意儿，你这个透光的强度是非常低的，没几下就给你搞坏掉了。你看嘛，这个指甲是可以抠进去的，知道吗？你这个太明显了，你都能看到对面的那个亮光了没有？可以插进去的。他奶奶的，这家店铺很牛逼啊！说他这个圈子都是这样子焊接的，都能透光了，你看嘛，这样焊接，我暂时先用着吧，到时候再去买一个新的。我靠，这个都是虚焊，有没有看到？我这个肉眼是可以看到，完全没有焊接好。重新去买一个圈，这个圈先编着，勉强的用，不敢上强度，先编着，先在这附近走一走。我这个原装的圈，我靠，人家这个焊死了，看都看不到对面，这个都看不到，而且都没有什么那个痕迹。他这个不行，再去买，这个暂时先用着。我干他大爷，这个圈会比我原来的圈大一点点，估计是没有对接焊接好，太明显了，你这个裂纹，先用吧，再去网上买一个，到时候寄到下一个地点。但这个卖家我也是醉了，发给我看他的视频，完全是焊接好的，尼玛的，给我发的这个是没有焊接好的。裂缝这么明显，这些搞得我不编也得编，不编的话没有自行车。刚才那样子看很明显。我这个是每隔6根交叉，然后拧的时候，先把它这个螺纹都给它拧到没有为止就可以了。这上面不是有个螺纹吗？给它拧到平为止，看不到螺纹为止。接下来细微调再另外的，拧到螺纹为止，你看它还有很多。这个是刹车侧的，所以说不要调。如果是这个驱动轮侧的，它估计要调到拧到那个帽子要快出来的地步。刚才编的时候又差点忘记了，好久没有编了。这个是内压外面，你看这个是内压在外面的压着，然后说每个都要隔出一个空，留出来的空是另外一侧辐条编上去的，这样子就很快就搞好了，等我编圈了。突然间想起来，具体怎么说我也不太清楚，反正你自己照着旧的轮组看一下它的规律。这样子一边就编完了，然后说空出来的这个圈啊是编另一边的。它这个圈的强度，因为这里没有焊接好，我不确定。这个圈等会调也不用调得非常精，随便调一下，意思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晚上再去买一个圈，不然这个圈真的是，又要编一次，我也是醉了。一次
2次、3次、4次都是后轮，我也是醉了。前轮最省心，基本编完一次就没怎么动，驱动轮受到的压力太大了。编另一边就更简单了，直接给它对上去，拉起来对一下，哪个孔大概对得上就可以了，就是这样子。这个是36孔的编法，这个应该是交叉的这样，我也不知道什么编法，反正它都是有一套规律这样子编，不管是多少孔，不管是什么编法，它都有一套规律。你把原车的给它拍下来或者视频弄下来，然后再去编，很快的这个东西。规律一旦找到的话，很简单很简单。调圈稍微要点时间，编圈很快的。编好了，现在开始调圈了，全部螺丝都给它拧平了，开始调圈。我靠，他奶奶个逼还敢跟我讲这是正常的，自己发过来的视频都没有这种缺口，奶奶个逼的，不要才用没几天就坏了。先编，拿这个练手吧，到时候再给它拆了。双手扶着这个椅子，这个座位，脚的话，2只脚这样对称，踩3、4个方位，正面反面都踩一下，稍微用力让它释放一下，然后再上这个后轮调一下，然后调完以后最好再释放一下，再稍微再调一下，然后行李装上去，那个过几天再调一下，这样子彻底就 OK 了。你没有那个定心圈，那个叫做拿龙还是什么，反正就是正心嘛，或者是说那个压力释放，你必须得这样子。虽然说它还会有一点高低偏差或者左右偏差，但是在那个宽胎的帮助下，只要你调的没有说偏摆很严重，2毫米、3毫米左右，问题都不是非常的大。对于那个宽胎38、35C 来说，但是如果是公路车的话，你的速度一快起来，你就明显会感觉到那种左右偏移的那种感觉。反正旅行车它骑得慢，问题不大。没调的时候两边都弄一样的，所以说它会偏差偏这么多。往这个负重轮这边侧一下，它就调过去了。然后现在开始调圈，这个气压只能达到 3.5， 像这种它气压就可以达到4到6，而且看这个胎纹就知道了，这种胎纹是怎么讲呢？偏向于越野那种类型吧，它也有3毫米的防驰层，这种胎纹就是偏向于高速型的，比较光滑平整，问题不大。3.5 最高，它这个是偏向于舒适型的这种胎压。38嘛，这个是35C。洗一下手脚，上个厕所，吃个苹果，开始调圈。调圈的话，刚开始调尽量都是一致的，比如说3圈就调一边过来都是3圈，比如说负重车都是3圈，或者是刹车车都是3圈，统一调一下，不要调多调少，比如说3圈4圈，3圈4圈，3圈就3圈，统一这样子搞过去。调的话最好是从气嘴开始，这样子会有分辨度吧，不然你调多了调少了都不知道是不是。还有个大概判断的方法，就是看这个胎垫先不要上去，看一下螺丝拧到什么程度，这样子一圈看起来平均都拧到那个程度以后，然后开始细微调圈。有的时候会遇到怎么调都是偏的情况，给它应力释放一下，踩上去，踩在框上面会听到巴拉巴拉响，这个就叫做应力释放。继续调，欣赏一下，看一下白色那个扎带，另外一条扎带被我弄坏了，放太久了。
现在调的就是让它不要偏摆这么严重。圈看起来挺正的，编起来就麻烦了，他奶奶的！虚焊的圈我也是醉了，真他妈恶心，还在那边想搞什么？直接就是个差评，我操！现在顺眼多了，还差一点，现在还有3毫米左右的偏差，不想调了。太阳都落山了，轮胎装上去，明天去拿一下菜，再在这里待一天吧。明天骑一下再调，能看得到吧？空白的地方还有2-3毫米。没办法，先这样子吧，应该问题也不大。去试骑一下，刚才感觉很不错，38C 的轮胎搞上去，比35C 的更稳。现在去马路上试骑吧，把垃圾也给扔了，钢圈给那个大爷了，把这个旧轮胎什么都给他扔了，然后这个偏差明天再去调一下，问题不大。哇，每天都这么多了。